贪婪本来就是利润的抹布，确实。身姿婀娜的女助理把玩着大佬桌上堆砌的金砖，每一块砖上都印刻着一家企业的名字或一个人名。如片名所示，一将功成万骨枯。这座由金钱铸成的堡垒，就是邵兵饰演的首富集团老板罗富引以为傲的战利品。金砖上的每一个名字，都曾经是他的猎物。凡是男人，只要跟你作对，最后都会被吃掉。你是想被人吃了呢，还是想吃掉别人呢？谁能吃掉谁？一切才刚刚开始。罗富接下来要狩猎的猎物是股市冉冉升起的3位金融才俊，同时也是设局诈骗的3个骗子。孔辉飞扬跋扈，独断专行，且还嗜赌成性。他的任务是带领团队散布消息，围猎客户。 A40120 沪港集团持仓看涨，马上把这个信息带到我们每个客户面前。能明白我的意思了吗？打电话呀！冷凯，顶级黑客，能黑进任何防火墙，取得第一手信息资料，先发制人。而他们的大哥由冯绍峰饰演的韩东川，每天以韩博士的名义进行投资咨询类直播，以达到蛊惑人心、坐庄操盘的目的。利空是空上加好，牛市利空是利好，利好是好上加好。坐庄一只股票分为4个步骤：选票、拜票、吸筹、拉抬，当然还要配合消息放风和顺应大盘起落。等庄家进场，把公报业绩放平，季度损益提完，就可以吸，然后拉抬股价，放点新闻出去。等股价涨到制高点的时候，就把股票全部抛售，最后出货获利，耗死散户。无论你是否接触过股市，听着他这一番专业术语轰炸，都一样会上头。罗富狩猎的第一步是收买3人组，再利用他们布下100亿骗局，捕获更多的散户猎物，而由此造成金融市场秩序动荡的黑锅，自然也要他们来背。正所谓螳螂捕蝉，黄雀在后。金钱堡垒的好看之处就在于，不到最后，你绝猜不到谁是猎人，谁又是猎物。市局刑警队长人如其名的正义，绰号即为猎人，曾破获多起经侦大案。在巾帼不让须眉，静如处子，动若脱兔的女警官关杰协助下，他们早已锁定了韩东川3人组的罪证和行迹，也隐隐发觉韩东川3人只不过是枪中的子弹，幕后握枪的黑手其实隐藏在首富集团内部。洞悉真相却又无法面对真相，才是最两难的抉择。摆在正义警官面前的是既要侦破这起金融诈骗案，又被高层压力限制，束手束脚。因为就连李强饰演的副市长丁一家和石兆奇饰演的公安局严局长都是罗富的座上宾。丁副市长对我们的工作有新指示，记住，既要打击犯罪，又要维护市场秩序，点到为止。是。犹豫徘徊之下，正义和关杰秉持了作为警察的神圣职责，也觉醒了过人的智慧与勇气。上头只是说点到为止，但是没说点到哪为止。由此看来，作为主角团的韩东川3人组可算是最惨的一方，被首富集团和公安刑警前后夹攻，不只成为了罗富的利用和甩锅对象，更是正义的通缉目标。但这是一场局中局，困在局中的不一定是猎物，所谓的布局者也未必就是猎人。回切开篇的细节线索，罗富的金钱堡垒上有一个显眼的名字韩白山，这个人究竟是谁？如果贪婪是利润的抹布，那人性就是尊严的外衣。多年前，正义就曾为一个死去的男人披上过这件外衣。他们的羁绊又与眼下的大案有着怎样的联系？不要误会，如果你觉得这个故事里韩东川和正义是站在一边的，那就大错特错了。韩东川不是卧底，罗富和正义也都不是真正的猎人。虽然剧情中有持枪相向的兄弟反目，有紧张刺激的枪战肉搏，还有直升机内轮番上阵的拳拳到肉，更有闹市追车、天台坠机的刺激大场面，但这绝不只是一部黑道白道无间道的男人戏。当你以为一切尘埃落定之时，还会有一个意想不到的大反转，让百炼钢终成绕指柔。罗富，你已经走进了下一个骗局。什么意思？我如果不高调吸金，怎么吸引你来招募我？你以为你是猎人，其实你只是个猎物。各位，后面的直播更精彩。
回到开头，韩东川的那句台词：贪婪本来就是利润的抹布。贪婪这块抹布可以抹去秩序，抹去道德，甚至抹去人性，从而使个人利益得到最大化。但同时，欲望这块抹布也可以抹去所有名利，让所谓的万无一失变成否则一失万无啊。所以全片的核心价值并不在于韩东川的话，而在于正义警官的另一句经典台词：这个世界上可能有2个东西不能直视，一种是太阳，一种是人性贪婪的欲望。对于郑警官的感叹和无奈，小生更深刻的理解是，警察也只能揭露真相，让贪心者看清骗局，但正义并无法彻底消除贪欲，更何况总有人明知是陷阱，却侥幸认为自己可以套上主角光环，不仅名利双收，还能全身而退。再单纯的人也躲不过欲望缠身，再坚固的堡垒也免不了坍塌败毁。只要有人与社会、金钱和交易，便会永远存在。废墟之上，总会有人重新筑起楼宇高墙。猎人与猎物的游戏，最终谁会胜出？只有亲自走进这座金钱堡垒，才能够一探原委。